睡着的预言家埃德加·凯西啊，因为在解读的时候会进入睡眠的状态，被称为睡着的预言家，在西方社会啊极负盛名。他的预言包罗万象，准确率极高啊，个人、团体、国家以及世界局势呢，人类未来的发展走向均有涉及。比如说，他能够看到某一个人的一生的道路以及经历和细节，能够说出尚在婴儿的人的未来的职业。他还准确地预言了2次世界大战，以及1929年的经济危机印度独立、以色列建国，以及种族问题在美国造成的混乱等等，这些预言都一一得到了验证。人们还成立了凯西基金会专门对其大大小小的预言进行了后续的追踪与调查，统计出来的准确率令所有人的惊叹。他被称为有最多新闻可以证明的能力的预言者。所以凯西呢，还对21世纪做出了10大预言。今天呢，我们就进入埃德加·凯西的故事。在1877年的3月呢，埃德加·凯西出生于美国。他的童年生活和许多的农村小孩一样，普通却充满了欢乐。他是家里5个孩子中唯一的男孩。他的童年时期正是基督教改革的活跃时期，比较浓重的宗教气氛当时就影响了他的一生。很小的时候呢，他就决定每年将圣经从头到尾读一遍，并立志成为一个能够帮助人治病的传教人。当然了，当时也没有人能够想象出他的理想会是一种什么样的方式实现。在他6、7岁的时候呢，他对父母就说他能够看见幻影，他可以同时跟他们对话，而这些幻影中有一个是他的祖父，而且他还同这个小凯西讲了很多事情，包括当时的南北战争埃及、波斯的事情。于是他就把这些告诉了自己的父母。父母当初以为这是小孩子为了吸引家长注意而胡编出来的。但有一天，他父母查阅书上的资料的时候，就发现很多知识都与这个小凯西说的差不多，就开始重视起来了。在13岁的时候呢，他声称看到过异象中的一位美丽的女子他就问这个凯西一生中最想要的东西是什么，而凯西回答说：我想帮助别人，尤其是生病的孩子。在不久之后呢，凯西就展现出了再也无法用孩子想象来解释的一种能力。他只需在一个课本上趴上去睡一会儿，就可以有对那本书所有的内容的全部记忆了。有人发现，不管是课本、书籍还是文件，其内容早已经超出了这个小学生的知识范围了。凯西可以在上面睡一会儿，然后一字一字的背出来，这本事就帮助了他立刻就读完了8年级。但因为家境贫寒呢，必须找工作帮助家计，所以凯西没有继续上学，他就在书店做伙计。正好在书店呢，他就运用了他的特殊技能，将书店的这个索引呢放在了头下小睡，就记住了书店内所有的物品名称、所在位置、价格，而极大的帮助了客人和销售人员。所以店老板因此升凯西为售书员。在1895年呢，他遇到了并深深爱上了格丘小姐，他们于1897年订婚，并决定在他有能力维持一个家庭的时候就结婚。在1898年呢，书店易主，而凯西呢就去了路易斯维尔市去打拼了。他的目的很明确就是想挣够足够的钱成家立业嘛。在1899年的圣诞节期间呢，他就和他的父亲一起做了保险经纪。同时他原来的雇主主动要求他做销售代理，这样仅仅23岁的他就月收入达到了$200，这是当时许多人奋斗一辈子都无法达到的高收入了。他当时自己觉得不用多久就可以成家了。不幸的是，有一天他突然染上了严重的喉炎，他无法发出声音，他到处去寻找医生喉部检查专家，甚至从欧洲来了一个讲学的喉科专家，也无法治愈那些毛病。而几个月过去了，他不得不找了一个不需要太多讲话的工作，就是摄影师的暗房助理。在1900年，正是舞台催眠术在美国流行的一个时期。一个号称笑王的催眠师哈特先生呢，碰巧在凯西所在的这个小城市荷兰剧院展示其催眠术。他听说了凯西的病情便自告奋勇的要用这个催眠术来帮忙嘛。在第一次实验期间呢，哈特就将凯西催眠后，指示他恢复他的声音。那么在荷兰剧院的众多观众面前呢，被催眠的凯西用正常的这个声音就回答笑王的询问，现场的人们就兴奋不已就以为他已经好了。然而正当凯西从睡眠唤醒之后他的声音依然是沙哑，还是听不清。类似的实验后来又重复了几次催眠中的凯西每次在实验中均可以正常回答，但是醒来后就是病情照旧。当地的报纸就对这个现象有过热烈的讨论，很多人就认为催眠一定会治好凯西的病。经过无数次被催眠呢，使得这个凯西对催眠就失去了信心。这件事情就传到了一个在纽约的催眠专家的耳朵中他就建议凯西再做一次实验，并指出在这次催眠当中主导催眠的人应该询问被催眠的人，已经完全被潜意识主导的凯西自己，让他自己去诊断喉结的原因和建议治疗的过程和方法。所以这个凯西就抱着一线希望再次被这个人催眠。
医生林艾尔主导了这次催眠。正如专家所料，当林医生询问催眠中的凯西的时候也就是把他那个潜意识放到一边的这个凯西的身体出了什么问题，应该如何治疗的时候，而躺在沙发上的凯西就说喉部的毛病是一个典型的由心理因素而造成的生理现象。他接着说，需要非显意识的状态下，通过主导催眠人的指示，增加喉部的血液循环，既可以去除这个病症了。那么在林医生的指示呢，凯西增加喉部的血液循环后，林医生和凯西一家人都惊异的就看到了当时凯西的上胸部和喉部的颜色就变得深红，皮肤的温度呢也随之增高，就这样持续了20分钟左右睡着的凯西指示林医生在叫醒他之前必须将其血液循环恢复正常。而凯西从睡眠中醒来之后，立刻发现自己已经恢复了失去将近1年的声音。这一天是1901年，是凯西可以正式灵异解读的一个标记了。而林艾尔医生看到这个现象，就想让凯西帮忙治疗困惑已久的这个胃部的毛病。凯西出于人情的考量，也就帮了这个医生做了催眠的解读。被催眠后的凯西竟然用很专业的词汇就描述了医生的病症，并包括了草药、食物以及锻炼方法。随着这个医生胃部情况的好转呢，林艾尔更是对凯西的能力深信不疑。在这之后呢，医生就开始把自己的病人介绍给凯西。然而凯西觉得自己并没有读过医学有关的内容所以凯西直接拒绝了。最后呢，在医生的多次劝说下，凯西才同意了可以进行免费的合作。但是有一个前提就是如果这些医生一旦发现催眠后的凯西对病人的治疗毫无道理，甚至是有害的治疗，就必须立刻停止。在1903年呢，凯西终于迎娶了她等了6年之久的葛秋小姐，并在1年后成立了自己的摄影室。凯西的大部分时间都花在了摄影室里，他的一幅作品《肯德基家人》甚至获得过在圣路易斯举行的全美摄影师年会的最高荣誉。他的摄影生意呢也十分红火，不久呢就有了第2间店。突如其来的2场大火就毁了他2家的摄影室和花重金从纽约租来的展览各种藏品。于是他不得不将妻子和儿子呢都送到了老家霍普金斯维尔，自己一个人在外面全力的工作去养家还债。在1910年呢，开气门医生经过多次的观察凯西的治疗的过程，就写了一份论文交给了美国的临床研究学会。于是凯西的案例就吸引了当时很多的科学家的关注一个来自哈佛大学的教授蒙斯特博士就造访了凯西，顺便调查了凯西的特异能力是否确有其事。在经过1周的调查之后，蒙斯特博士也承认了凯西的能力。这在当时的凯西名声大噪。后来凯西在催眠解读的过程中解读了一些患者的前世，而凯西的催眠解读就认为人呢轮回转世的目的是为了让每一个人通过一系列的人世的经验和体验，以达到灵魂的发展和完善。所以人和动物之间也是不能够轮回转世的，人的转世只能是人。凯西呢还对传说中沉没于大西洋史前的文明亚特兰蒂斯情有独钟，他也在一生中曾多数的提及这个地方，不仅详细的阐述了其细节特征，还预言亚特兰蒂斯将在1968年被世人重新发现。那么在1968年，人们果然就发现了位于大西洋底的比米尼岛周围的水底用方形的巨石建造起的道路，而这正是凯西所描述的亚特兰蒂斯所在的海域然而凯西并不认为自己有什么超能力他声称这些能力是任何人都可以与生俱来的，只是必须要去除对于个人利益的执着才能够拥有这个能力。所以人的能力比现代人想象的要大得多。他一生留下了近15000条预言，对于世界未来的变化更是给出了很具体的描述。他就说在21世纪初人们会察觉到地球地轴的移动、气候变化的显著、全球升温、寒带变暖、地震频发、海水上升，美国局部被淹，日本大部分沉没，世界缺粮，而阿根廷和非洲会部分的成为世界的粮仓。以下呢，我们就来说一下凯西关于21世纪的10个重要的预言。第一个预言呢，凯西说有一段关于亚洲的预言令当时的西方非常的震惊他说亚洲会通过缓慢的成长来保存自身的文明他有一天会醒来，剪掉辫子开始思考并实践。有一天亚洲那里将成为孕育世界智慧的摇篮，并运用于人们的生活中，而亚洲的地位会超过美国。而凯西也提出国际重心不断的会向着东方转移，似乎呢即将成为一个现实。第二条预言呢，是一种新型的医疗方法将会出现，一种基于灵性和身体能量系统的转换疗法。意思就是中医也许会获得推广，
而中国古代传统的中医则是借助经脉气血、精气神等理论，将精化气化神，让灵性与身体的能量系统转换的疗法，帮助正常人保健。那么这种说法类似于心理学，而心理学分为心学和理学，其中王明阳为代表的这个心学是帮助正常人保健，而将疾病化解于发端。而西方的心理呢，则是完全研究精神病人，理应解释为精神病人的思路猜想，很难治愈已经成型的精神病。那么中医在中国古代以极低的成本就构成了全民医疗的一个体系，提高了全民的体质。而没有这种医疗的欧洲在中世纪就发生了很多的黑死病嘛，当时形成了极大的差别。第三呢，是生命的连结性被大众所接受，成为一种事实。那么也许就是每一个人都有灵魂的存在，而肉体也许只是暂时的容器吧。凯西就认为这个观点很快会被我们未来的人类接受。随着科学技术的发展和解密嘛，人们慢慢会意识到这一点。而第四个预言呢，是科学和心灵学停止互相争论。古时候老说形而上为学，形而下为教。学呢，就是人们头脑中无固定的东西，是一个理念，让人们分类思考，说出来的呢就是科教。随着科学技术的发展呢，最后发现所有的一切其实都是意识的产物。那么这个时候，不管是科学还是心灵学，也许都会消失，因为科学的尽头呢就是神学。第五个是一种类似于社会平衡为全球所接受。那也许六道轮回就是一种社会平衡状态的观念，让人和动物在一个更大的系统内达到了平衡。更有可能就是说，道家的无为而治和儒家的天下为公、世界大同呢被全球所接受。第六个预言是地貌的戏剧性变化，包括气候会显著的改变。凯西说，在未来美国的西海岸以及东南沿岸将被海水吞没。在维苏威火山爆发之后的90天内时间呢是公元2158年之前。那么欧洲的地理变化将非常的快，地轴转移。21世纪初呢，人们将会察觉到气候会有明显的变化，寒带会变暖，而未来日本大部分会沉入海中，赤道附近的火山活动会增加，世界呢会粮食短缺。第7个预言呢，是关于古文明的考古发现，人们将会逐渐的改变对人类历史的认知。那么也许就是人类考古工作从未停止过，有很多和人类常识不一致的说法逐渐将会被发现并提出来。比如说宇哥之前讲过，很多远古文明也有非常先进的科技，也许会被证实。之前人类经历过的4次文明也许也会被发现等等。而第8个预言是直觉和灵异能力的使用将会变成了很普遍，许多个体将可以直接的与灵性事件联络，并运用在日常的生活当中。意思就是说，世界在不断的觉醒嘛，拥有特别能力的人会越来越多，最后大家都能够跟凯西一样，或者是更高的智慧的人联系，越来越多的人就开始相信这方面的事情。第9个预言是太一原则为人类所有事物的参数，人类的整体太一概念成为事物的核心。意思是根据研究发现呢，就是万物一体可能是真实存在的，不管是什么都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互相影响着。一生万物类似于每一个高维宿主的体内都蕴含着无数个低维生物以及他们的宿主世界，就好比是一个个俄罗斯套娃层层相扣。这也是之前宇哥在道德经那一期讲过的事情。第10个预言是基督再临。凯西就说，大勺星座在缓慢的变化，当这种变化达到可观的程度的时候可以从金字塔计算出来，人类即将开始有种族的变化，将会有来自于亚特兰蒂斯文明的灵魂的巨大影响。凯西就说，会始于上个世纪的科技浪潮是大量来自于史前文明的灵魂转世的杰作，而地理的调整是一种形式的洗涤，新的人种第5人类正在诞生。而以上呢，就是凯西对于21世纪的所有的预言了。所以有没有发现，我们现代最新出生的小孩都一个个越来越聪明了，比我们以前的人类更加的进化，更加的聪明。所以大家觉得呢？好了，故事呢宇哥就讲完了，以上呢我们当故事听听就好因为有部分未经证实的内容大家不要太当真哦。好啦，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别忘了宇哥与小唐的视频是每3天更新一期哦。别忘了订阅关注宇哥与小唐的频道哦，拜拜，拜拜。